我们现在前往达朗岘港，这次是从新加坡飞。我们现在在达朗的国际机场，它的通关其实蛮快的啦，因为游客可能也没有非常的多，机场里面几乎都没有吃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直接前往离这边大概10分钟车程的旧城区，那边就有蛮多当地的一些小吃啦。那么就出发。这次我们的交通方式主要都是搭 Grab， 因为搭 Grab 真的是还蛮方便的，而且其实老实讲你也没有其他的公共交通可以选择了。我们吃的是这一家，本来是要吃对面那一家，觉得两家的评价都差不多啦，但是对面的就是看起来比较 local 一点，它就是像这样子那种档口，然后我们现在坐的是有店面的。但是我们现在太饿了，我们不想去吃一款。对，因为这家收披萨，看起来对面那家应该是没有收披萨，所以我们就想说先吃再说。现在是2月1号，我觉得那个天气算是很舒服，很凉爽。好久没有吃粉了。那汤很鲜甜，然后配那个九层塔跟那些新香的蔬菜的香气，真的是超赞。刚一路走去提款，然后这一路走回原点。这个就是它的 avocado ice cream， 上面是椰子丝，然后有那个椰子的脆片，下面就是冰淇淋，很甜，带有一种焦香味的那种椰香。avocado 相比之下就没有那么的明显。吃饱后前往惠安古镇，到了惠安古镇了，这里很有新年气氛，是我们今天住的民宿，价钱是民宿的价钱啦，可是它的整个设备我觉得就是那种三星级的 hotel 的感觉。我们现在来开箱这个房间，非常的明亮耶，有一种在马六甲的感觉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那个屋顶吧，就是房子都矮矮小小，然后有那种岁月的痕迹的感觉。喜欢那个花砖，四四方方的格局，然后很新，淋浴的空间，还有一个洗手间，还有一个桌子可以办公，但应该是不需要办公啊。外面有一个小阳台。这间的话呢，我是在 Agoda 上面订的。我觉得傍晚这个夕阳那种 Golden Hour 的时候，跟那个黄色的墙面这样相互辉映，真的很好。魏先生现在在买板栗，就是很脆。嗯，我完全听到你那个叉叉叉的声音。哇，他的面包拿去烤，有洋葱，有红萝卜，有猪肉，还放一些酱料，然后再炒一炒，感觉就很香。这家是有名的莲花茶，哒哒，来试喝。它有一个莲花的花瓣，酸酸甜甜，很清凉，很特别。我觉得在别的地方可能会喝不了。嗯，那柠檬酱。推荐推荐，这家店就在惠安古镇里面。它是专门卖手工皮质的鞋子，很多款式给你选。然后你选了款式之后，你就可以选你想要什么颜色的皮革。然后它会细致到那个缝线，你要什么颜色，它都让你选。我定做的那一双是一个类似拖鞋这样子的，700K 越南盾，明天早上就可以拿了。To the baby. Okay. And one here in the middle.Yes, exactly. 这里还可以客制化皮带哦。腰带的话要量的就是长度了，就是你可以选皮革，还有选一个扣，它就会帮你做出来。天色渐渐晚了，我们刚刚花了有一阵子在里面定做鞋子，然后还定做腰带这样子，然后还是马上把那个腰带给，就是因为皮已经裁好了嘛，就一条这样，就把它裁短，然后打好那个孔，然后换好你要的 buckle， 就可以拿了。明天午餐后我会回来拿个鞋子，对，再试穿给大家看，超 Q 的，它里面还有不同的花纹。我们刚刚 survey 了好几家餐厅，很多气氛都不错，环境也不错，但我们还是想吃再更 local 一点的，所以我们现在跑来吃鸡饭，它就是里面一个小摊子。Khao Lao have a short, and you mix on together. For chicken rice, and you mix on together for chili, Hoian chili. 感觉是很道地的食物，有一点点胡椒的香味很淡，但是大部分的味道其实都来自薄荷梗那个九层塔的香味。刚刚总共吃了100K 越南盾，经济实惠。面其实吃到后来有点咸，就是它都是鱼露的味道这样子，但是有那个炸猪皮脆脆的，觉得还蛮特别。如果你是喜欢那种只有炸猪皮的人，可以试试看。那我本身其实是更喜欢那个鸡饭，九层塔香菜那些超多，还有那个洋葱丝，很清爽的味道。而且它的那个酱料不是我们的酱油，还是有点像是很浓的那种鸡汤。是我明天还会想要来吃一次啊，还不错。这个是越南的披萨，他讲我们是他今天的第一组客人。
希望可以带给他好运。蛮多人以为我们是当地人的耶，我不知道这是一个客套话，就是吸引你来跟他买东西，还是他们真心觉得我们长得像当地人。好多人在划那个船，好漂亮哦。在惠安古镇看到 Barracuda Stone。等一下，你看下面。哦，莫拉莫拉。是我做的 jumpsuit， 那个布是丝绸的，非常的舒服。其实我经过这家店好几次了，然后每次都很多人，所以我最后还是鼓起勇气进来啊，送一份礼物给自己。店主人蛮好的，款式是比较年轻、时尚。这一套黑色 jumpsuit 也是非常的美。价钱大概是$55左右啦，我就觉得其实蛮值得，因为是完全 custom made 的。现在大概9点，街道的人有慢慢的减少了，所以我们就明天见啦，拜拜。第二天我们等一下要去 Hornet Village 坐船，现在先去吃早餐。饭店提供的早餐，物资真的很高。现在是当地时间8:30，算是蛮早的，没有什么游客。感觉比较受欢迎的时段是傍晚快要日落的时候。我们的民宿的老板是建议我们早一点来，就没两种人。Hello. OK. Sit down here. 非常融入当地。还给我们帽子哎。不用怕太晒。真的是很有趣，绝对没有在其他地方看得到这个东西。Yes.1, 2, 1, OK. 哎呀，转弯了。啊，这太可爱了，这给我们钓螃蟹。我觉得很好笑，被螃蟹吓到。没有拍，他太活蹦乱跳啊，真的。有拍到吗？玩玩，旺旺，结束了。我觉得还蛮好玩，当然它是一个非常游客化的地方。这样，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其实它是体验来，他们自己的生活，这样就是、对，就是他们平常的生活，然后我们之间就是来一日体验。我现在要去拿我昨天定做那个丝绸的材质的连身裤。Oh my god, 很可爱。哎呀呀，原来来了 ，I pull the button, come in a little. 我有点后悔只订一件，因为真的很好看。其实我们来的时候，日本桥在整修，有点可惜。我们走到那个 Temple Gate 附近的一个，感觉像是卖那种文青小物的店，东西真的很有特色哎。小盘子好漂亮哦。这间就是我做鞋子的店，来拿我的鞋子咯。Oh my god, 很好看。新鞋子的话，你要等明天，就要让它的各种胶等等都干掉先。这间在那个市场里面，这一家啦，它的果汁都是30K，超浓郁的，记不起来，很浓哎、而且很新鲜，真的。我可以来，甜甜的。其实我没有喝过阿波卡多，但是个人觉得还不错，还蛮清爽，有一种蔬菜味，是不是？它有种油脂那种滑顺感。哦，滑顺感是真的。跟食物，还好。它的鱼露有点腥。现在一个小巷子里面的鸡饭档，看起来非常 local 的鸡饭，又是鸡饭，因为真的很好吃。这个沙拉很贴心，帮我们拌好。你要看我们两个好像不会吃的。好吃 ，Five Four Coffee 可以坐在3楼看整个惠安古镇街景的，它现在 close， 虽然 Google 上面写还有开了，对，所以就很可惜，我只好前往下一家 Bean Coffee。我们会在惠安古镇待到大概下午4点左右，然后就会去达南吃晚餐，之后的2天就会待在达南。这里可以耶，很可以耶 ，Oh my god。没错，我现在就是直接穿着刚刚拿到的量身定做的那个连身裤。我们现在在 Fin Coffee 的2楼的位置，被树木环绕的一个 cafe， 非常的凉爽。我们点的 Coconut Egg Coffee， 还有一个没有咖啡因的 Lime Juice。它这样搅拌哦，是
很有阻力的耶，它的泡泡真的绵密，很浓厚的味道，完全没有蛋腥味，它的那个蛋非常的佛迷，它的泡泡是很细致的那一种，变微微的苦味，那种烘焙过的那种焦味。嗯，哦，很特别的味道。嗯，那蛮甜。来惠安真的可以就是待一天，就是你有一个完整的24小时，你去感受它的日照的变化，它早上跟晚上那个气氛的差别，我觉得蛮值得留时间在这里的。在古镇的外围其实有一个很像夜市这样的地方，这个就是很多那个卖灯笼的小档口，它就会设置好一个给你打卡的地方，可能会跟你收10K 的越南盾这样子啦，可以来逛逛。我们来到我们在达囊住宿的地方，阿拉达囊 Beach Hotel， 很别致的 Welcome Dream。这个就是我们住的房间，哇、哦，好可爱哟、哦！还有这个布置，太可爱了吧！外面的风景的话，哦，这里就是海景，哇，其实很漂亮哎，很辽阔一下。现在是当地时间6:30，看起来超像是马来西亚8点这样。对，是要去找晚餐。它的 Google Review 是很夸张的好哎，2000多个，然后4点，4.9，就是一个很高分的餐厅。我们去一探究竟。漂亮的一间店，距离我们住的萨拉达囊大概是8分钟的路程。倒下的招牌菜好像是那个米饼，脆脆的，里面有虾，还有一些豆芽。还在后面讲吃。等下偷看小抄。放一片这个椰子，一些蔬菜，加一片这个，对，上来，然后再把它卷起来，把它卷起来，别乱聊超，不好意思。然后就点这个来吃。所以它不是那种润润薄薄的春卷饼，它是比较脆一点点的，馅料多了一点咸味，因为还有放虾进去，值得尝试的。第二样招牌菜上桌了，这个肉呢它是比较厚的，然后腌过，它的口感也很扎实，全部东西这样放下去拌一拌，然后捞起来，真是清爽，还可以吃到那个肉的一点点油脂的感觉，就融合它的汤，这道比烟虾不错。刚刚是两个人吃到164K，折合马币大概是快32。那个方向就是龙桥，这边有一个夜市，很像我们的巴沙马龙，而且是卖很多那种假货啊。都来到熟悉的富隆，我要补充富隆一句，每天一杯奶茶。我们现在搭着电梯去吃早餐，今天会是一整天的漫无目的乱乱走行程。我们的座位看到海。这里有佛跟一个蛋，这是我的佛。它这里还有一些别的越南小吃，西式早餐。就没有订有富那么好的早餐的饭店哦。哦，好，泳池，配饰也更好哎，看到海岸线，而且又不用晒太阳。一大早的先去做 SPA， 因为要洗涤我嘛，太热了。60分钟250，大概是马币50。他就给你选你要怎样的按摩，还有你要什么样的那个精油。总的来说，推荐。它真的很值得，CP值非常的高。它会比较大面积的按，它不会一直去刺激你已经很酸痛的部位，它会稍微去尝试要放松。过了一个桥，在那个 Han Market。对。我知道它是很观光化的地方，但觉得既然都来了，就是快速的去逛一圈。一楼是 food court 这样的。一进来就买一杯解暑，好多好新奇的东西哦，不敢在这边买东西，怕被宰，看看就好。这边做奥黛好像比惠安古镇还要便宜，它的料子就不一样啦。后面一整排就是裁缝哎，这蛮特别的一个景象。经过这一家，我觉得那个店主的态度蛮好的，让你去试各种不同的。20分钟会好，然后是200到250K 左右。Yeah. 这一家。这件的拉链的衣服真的很赞，这个我觉得我长得很像那个龟蛇玉母嘎，如果你知道，因为想到越南其实比曼谷还要红。这天好酷，新年请这样子布置，
超有气氛的 coconut coffee， 上面有那个椰子的碎片，感觉是会蛮甜的。我刚问他，他讲不会很 strong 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当地人对不 strong 的那个定义是如何。焦糖的香味，咖啡的话，可能我没有嚼到用力啊，所以我喝到比较重的是椰糖，椰子味，然后它又有那种焦香的味道，苦干干，然后一点一点咖啡的尾韵这样。嗯嗯，你真的好喝。离刚刚的咖啡不远有一个餐厅，吃饭叫菜的，评价也不错，我们来试试看，价钱都蛮亲民的。他说是越南的家常菜的味道，我会推荐这个豆腐很软嫩，那个番茄非常的入味。不然你吃太多那种粤式的东西，你觉得它的口味开始比较单一啊，你想要换个口味，我觉得你可以来试试看这一家。我们刚刚很担心吃不完，然后现在清盘哎。我以为很饱，然后我刚刚喝了咖啡，然后觉得没有食欲，而且我吃了整个食欲大开。饭后小甜点，这一餐是吃128 K 越南盾，这个就是美西海滩。风吹来其实是带有一点凉意，你走到外面有阳光照到的地方，你又会感受到阳光的温暖。啊，在这边待一天吧。你要吃咸蛋黄吗？那、啊、给你。晚餐我们来到昨天那间餐厅，大部分的比较有名的餐厅其实都是在旧城区。这一家我们昨天点了两样，还有很多东西我们还没有 try。这个叫做匡炉的，感觉它是有肉跟虾嘛，而且有点辣辣的面。这个面的口感很特别，它不像河粉或者是像粿条这样，一咬它会黏住的，片片条分明。很爽口的。然后店员走过来讲，我们的吃饱是不太对。放一小匙的这个豆瓣酱，是辣豆瓣酱。Cracker要跟它弄碎，不错，然后拌一拌就可以吃了。炸春卷，超级脆，然后很香，它的那个布尔斯萝卜丝的那个味道。晚上真的很冷，所以回来拿件外套。我要去吃另外一家，这家也是蛮多人推荐的越南料理，然后。隔壁有一个很多人在吃的沙丁，本来想点多一点的，可是我想吃隔壁的烤肉。春卷可能不是这家长项中规中矩，我甚至觉得它有点贵。如果你是想要吃比较漂亮环境的餐点的话，可以考虑这一家。这是刚刚那一家餐厅隔壁的烧烤档，它在外面真的就是用那个炭火在烧。好罪恶哦！很香哎，真的，那个胆料是青柠，加一点的梨盐还有辣椒，很清爽开胃。早安，搭档。这是我们最后一天，等一下是中午的飞机，吃个早餐就要去机场了。希望我们记录的一些旅游资讯对想要来达南跟惠安你们有帮助。拜拜。